大部分新生宝宝在进入第二个月前后，就会开始出现肠胀气、肠绞痛的情况。具体表现呢，就是肚子总是鼓鼓的，晚上哭闹不止，躺在床上扭来扭去，吃奶都会哭等等情况，也就是大家俗称的二月闹。那有网友关心果果没有二月闹吗？当然也有，不过果果眼看马上满2个月了，从这几天睡觉的情况看，我们基本上也和二月闹说再见了。跟大家分享一些我们在学习了很多方法之后，实际操作觉得有用的几个解决方法。喂奶的时候，如果是平喂，要注意不要让宝宝吸入空气，瓶底的最后一口奶可以不吃。如果是亲喂，妈妈可以试试不吃乳制品，还有少吃容易胀气的豆制品。我自己不喝牛奶之后，好像情况有更好。再就是尽量不要在宝宝哭得很厉害的时候喂奶，容易吸入空气。还有就是喂奶的时间要尽量拉长，不要一哭就喂，或者1小时喂1次。宝宝哭闹可能是因为肚子不舒服，但他误以为是饿了。但是吃得越多呢，肚子越不舒服，哭闹越厉害。白天我基本上控制在3个小时左右喂1次。吃完奶之后，帮宝宝多拍拍嗝，平喂中间至少拍一次，亲喂换边的时候拍一次。吃完奶之后可以竖抱一小会儿，主要是可以防止吐奶。但小宝宝很喜欢竖抱的视野，哭得厉害的时候也可以试试竖抱，转移他的注意力。吃奶前可以给宝宝做排气操，吃奶半小时以后也可以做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如果宝宝哼哼唧唧还放屁，也可以帮他排排气，能睡得更安稳。在有人看着的情况下，每天让孩子趴一趴，这样对排气很有帮助。你能听到宝宝趴着的时候不停放屁，同时还能锻炼宝宝抬头。宝宝无缘无故哭得很厉害的时候，试试飞机抱。这个方法对果果特别管用，每次哭得厉害，爸爸用飞机抱，他立马就安静了，有的时候还能直接睡着。这个方法是真香，每天早上起床，爸爸都会让果果这样子斜躺在膝盖上，通常不超过1分钟就会放屁拉粑粑，然后你就能看到宝宝脸上挂着满意的微笑。宝宝肚子胀气不舒服，在傍晚刚上床的时候会扭来扭去，哼哼唧唧，安抚奶嘴能帮助他慢慢冷静下来，进入睡眠模式。宝宝睡觉时如果哭得很厉害，试试让宝宝趴睡，通常他能趴在你身上睡得很乖，但一定要注意安全，确保大人不会睡着。我们一般是早上，爸爸会让果果趴在胸前睡一觉。以上就是我们在应对果果在二月闹的时候用过的一些有效的方法。网上的方法还有很多，比如说给宝宝吃益生菌、肚脐贴，还有热敷之类。但是这些方法我们没有用，每个宝宝的情况不同，摸索出适合自己宝宝的方法就行。希望我们总结的方法对你有帮助。宝宝哭闹的夜晚会很难熬，不要焦虑崩溃，做我们能帮孩子做的，剩下的只需要耐心陪伴。等孩子长大了再回头看，这只是非常短暂的一段经历。我是果果妈妈，不定期和大家分享养育果果的一些经历和心得体会，欢迎关注我们的频道，下期视频再见。